我哋細個咪成日睇《監獄風雲》嘅，我真係一路我都好想做呢個動作，呢、這個就叫監躉啦。等先，等先。三四五七八八，系減一三四一三四六七八六七八六七八，收埋計數機，二一嗱二一一一一零除二，咁樣拉噶啫。唔識接三嘅人，完成。看完都不太明白，但我死了，第一条我已经忘记了，我先说第二条。进行这个搜查的时候呢，要是顾及到囚犯的什么自尊，如果发现到有什么隐藏的物品，都要是在跟着有一条是每日工作不可以少于六小时，不可以多于十小时，用膳的时间不包括在内。我记得第一题就是说要穿着合适的衣服，即不可以穿其他的衣物。那梗是穿囚犯衣服。我們小时候经常看《監獄風雲》，我真的一直我都很想做这个动作。什么叫監躉？这个就叫監躉。你話蝙蝠暴是第一個嘗試，我成日都覺得演員有機會就係演一啲你生活中冇乜機會可以去體驗到嘅嘢，咁尤其是係演一啲比較唔正常嘅角色，咁所以今次可以話係比較發泄咗。其實舊年 keep 住都冇啖好食，係因為套套都要 fit。最近是漲那些，我過年的時候狂食。我想是大球場，我因為我沒想過要突然間要跑那麼多，好彩平時都要做一下keep住體能的事。請大家一起到戲院支持我們披風暴。